配合你们吃饭了。今天炒这个辣鸭心，然后这个萝卜干，还有这个青椒、青菜，先吃个五果。这车，配合你们吃饭了。今天吃这个炒粉、卤蛋，哇，先吃个辣鸭心。红泡菜。
嘿，老铁们吃饭了。今天吃这个辣椒炒肉，加这个豆豉去炒的。哦，红萝卜。要不要青菜？我再去看看啊。那不是有个叉吗？